我终于找到电脑录视频的时候声音小，我声音杂乱不清楚，然后这个的解决方法，因为我这个是手机的麦克风，用在手机上是非常正常的，但是用在电脑上就发现了一系列问题，我也是看了好几天才找到的方法。首先在声音这喇叭这右键打开声音设置，然后往下滑，有个声音控制面板，这有个测试麦克风，你看它这我一说话它就是动的，这显示麦克风是正常的。如果它不动的话，你就要看一下你这麦克风是不是没启用。如果是没启用的话，这有个默认设备嘛，这有个禁用，你禁用了就不好使了，你得右键给它启用了。然后首先是声音小，在录制麦克风这里，麦克风的属性，这有个级别，这里能调节你说话声音的大小，但是基本就不要过80吧，过80的话，你的录出来的声音就非常的爆炸，反正就是很难听，就有杂音还。所以其一，这个不能超过80，有的时候很可能你不用用的那个录屏的软件，它能自动的给你调节到声音那个80往上，能调节到100，它默认是100，所以你在那个录屏软件里也要把那个声音的调节选项调到80以下，你就看一下，录之前看一下，可能不是在这调，可能在你的录屏软件里也能调，所以这个要注意。我之前也是碰到过这种情况。然后就是你一系列的杂音呐等等的问题，在这调扬声器，这是默认的通讯设备，你看这有默认通讯设备，我这还有耳机什么的，这是一端开的状态，这是扬声器，然后右键属性，这有一个英文的，这个我不知道怎么翻译，它好像叫什么了，音频增强啊，这么个选项，反正我这是英文的，正常反正肯定是第3个里边。这4个东西，这个应该第3个应该是就是管你回音的，但是我这个方向键没什么回音，所以就不开启了。这好像是低音增强嘛，然后这一个是平衡音质嘛，这个是什么我不知道忘了，反正可能你就自己调吧，就这3个，只能调这3个。你这3个调完了以后，如果还不行的话，那你换麦克风吧，可能就是麦克风的问题了。麦克风不兼容，所以这3个调完以后基本上就能用了。我没调这3个之前，那个麦克风声音是非常炸的，但是调完这个以后，你就声音也比较真实了，然后也没有那种之前的声音是怎么说呢？那种远古的上电脑网课的那种声音，我的天呐，非常难受听着。但是这个录完以后，调完以后就可以用了。但也不是说100%的好用嘛，但是听起来就没那么难受了，这可正常使用了。如果你要求更高的话，那就是还是推荐你买一个就是专业的录制设备了。因为我这个是手机的麦克风，我只是偶尔用一下，用手机的麦克风转接到电脑上了，所以出现了这么多小问题。这是一个解决方法。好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